找到一个我觉得还蛮不错的点，给大家看看现在的我们处在一个什么样的环境当中。我们这里是一个桥，它叫南大窝桥。那我现在位在是苗栗的泰安乡，然后呢，今天天气其实有一点雾。那其实这里蛮好，是说它下面就有个瀑布，然后这里都有水流。今天呢，我们要在这里野营度过一个晚上。然后我们这边的点呢，我会在下面放给大家看那个一些导航的位置可以怎么上来。这里呢开到 7， 就是他们其实是在一些温泉、太阳温泉区的上面，大概只要5到10分钟，所以其实还蛮方便的。那我们就来搭帐篷吧！我现在要带大家去捡木材。其实，在大自然就要去观察一下，说哪里可能会有比较干燥的木材。我们今天来到是冬瓜山，它其实本名是洗水山。那因为这个山的外形就是躺在这个山脉当中，很像一个冬瓜，所以海拔没有很高。因此呢，这旁边的溪就会叫冬瓜山的，例如像瀑布。上面有车子，还有狗，有狗，好可怕哦！有狗，赶快走！遇到狗呢，就不要大力奔跑，它有被栅栏围起来。它的叫声让我觉得有点可怕。结果还是没有捡到树枝啊！好哦，因为呢，野营它是没有电的，所以我们就自备脚踩的，把它转进去。我这个是在迪卡侬买的，还蛮便宜的，100多块吧。踩这个啊，应该要踩个100下哦，那就当运动吧。它的里面带一片酱机，有感觉了，越来越蓬了。耶，我们布置好了，然后铺上这个就很有感觉，对吧？这附近的木材实在是太少了，所以我们还是有带木炭。那烟雾弥漫哎。真的啊。那炮好屌。舒服的。现在是几点啊？应该是4:18。4:18。我们现在呢就是很chill的，刚刚喝了咖啡，喝了茶，然后有人说他饿了，所以我煮泡面给他吃。晚上就是有晚上的料理，泡面喽，下面喽，好疗愈。在青山哪来？我刚刚有遇到一批那个登山的姐姐们，看到我们这样吓死了。哎呦，走在好危险啊！晚上怎么样？啊，你们这样子晚上上面有农舍啊，可以吗？对啊，他说有厕所有洗手台。我想说，我们如果家有厕所洗手台，我们就去那个露营区就好。但他也是好意的，对，是好意。他觉得说，怎么这样有点危险。其实我觉得野营它要评估的就是地点吧，对，还有安全性，跟你带的，我觉得灯火都要足够。我觉得地点比较重要啦，就是可能像这个点很安全啦，这个点它基本上地板就是产业道路而已，然后它也在桥的上面，所以你也不会说还有什么溪水暴涨突然淹上来什么的。对。然后旁边也没有山壁，所以也不会有什么落石的问题，所以这个点就算蛮安全的。默默把泡面煮好了。对，等一下来吃个泡面就去抓鱼喽。
那我们的露营椅其实这次也是新添购的，然后还添购了一些这个烽火台、水桶，水桶绑很有感觉，这个很有感呢。灯架哦，很美。这是我们今天的哇，完美。现在已经下雨了，然后水这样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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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幸好它不是那种很大很大很大的雷阵雨，就是还可以克服住的，有感觉哦。他是喜欢台地。Hello， 我们的晚餐时刻。我在家呢准备了，这是牛肉剥皮辣椒串，然后我就直接整串把它冰在冷冻，那1人1串刚刚好。然后这是青葱猪肉串，也是1人1串。然后我们准备了玉米笋，然后还有豆干，然后我们再来煮个小火锅，是不是很完美？嗯，太香了，完美，真是完美。还有很多小虫，外面跑来跑去。对，我们外面就是很热闹，开趴，大只小只都有哦。我看到那个很嗨耶，他不知道在嗨什么。对，飞蛾扑火嘛。帐篷了，外面滴滴答答，是还蛮舒服的。希望今天可以睡个好觉。大家晚安。大家早安，我起床了。现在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起床的景象。昨天好像下蛮大雨的，但是我们这里还是幸好没有风，所以完好如初。早上煎个蛋，结果变这样，变炒蛋。好了，早餐完成了，简单好吃。我已经起来吃完早餐了，然后其实精神蛮好的。那我就是分享我这一次第一次野营给你们看，希望你们可以订阅我的频道，追踪我的 IG， 我会一直分享一系列的影片给大家看。